老朱当年总督天河，掌管8万水兵大众，这些个阴兵鬼卒也敢拦路，若不是靠我神庙变化，你今日准交代在这儿了，给叔叔磕个响头不过分吧。吃过一回亏，再无第二回。这等撒煞倒虚之徒，不足为惧。我先过去探个实信，你小子速速跟上。下山路上又被妖人擒住，在这雕了33夜，不知哪师修来的缘法，今生得遇好哥哥，舍坑舍大慈悲救我一家老小，就算点身卖命也要酬谢大恩。我说的没错，这小娘叫唤起来果然高人。是他们把我的人回来了，快点救我。好个冤家上钩，现在怎么办？通通烧死，烧个啤酒肉吧。风流啊，比老朱更脸上些玉。妖精姓甚名谁，老实说来，若有半句变化，叔叔的钉耙可不长眼。哼，好险好险，多谢恩人搭救，我是大力王的女儿，名叫平平。胡差，牛魔王何来女儿，哄骗我老朱讨打。我记得你，我母亲玉面公主就是被你所杀。母亲死后，我便一直跟着父亲生活，铁扇公主心善，认我做了养女。后来哥哥从南海学成回来，我们一家团聚，终于过上安宁日子。哥哥一向孝顺，对我也甚是关照，可是不知怎的，不久前他忽然性情大变，他悄悄招了火云洞的旧部过来，先是求了父亲，又困住母亲，我实在没有法子了，才跑出来搬救兵。可的一出山口就撞进了哥哥的手下。那牛魔王神通无穷，我跟师兄两人且斗他不过，铁扇仙更有灵宝护身，怎么到了你这女怪嘴里啊？说求就求了。谁能料到自己儿子反目成仇？做父母的，谁又真的狠心对亲生孩子动手？呆子，这小狐狸哄你玩呢。你们看看这里，若不是哥哥的三昧真火，又怎会落得如此凄惨？不好！父亲性命顷刻急救，请侯哥哥务必助我一家渡此劫难。火焰山极凶极险，这只蛟鹩虫儿你却收好，
倒是自有用处。哎，这声音耳熟得很呐，老朱，我去探探便知。来不及了，猴哥哥，我在前面带路。有令，擅闯娘娘进宫者杀。别以为做娘的不知你那点小心思，难保不是盼望我们都气死了，好与你哥哥在这山中逍遥快活。母亲冤枉，若不是幸由父王安慰，我何苦找到上仙一起来这里央求。狐狸精就是狐狸精，我看你只想骗去芭蕉扇做个人情献给聂儿。我是父王的亲生骨肉，承蒙母亲不弃，才得以苟活至今。哥哥待我再好，又怎比得上双亲的天恩呢？扇子的事我意已决，当时多造的孽缘，如今不配自怜。反倒是你，挑这个时候来，是何缘由啊？师姐，这是你的家事，为界外人本不便智慧，但平儿找到我说天命人已经到了火焰山。天命天命，乖乖听老天命令。这个老不死名字起得倒怪传神的，他的真实来历你我皆知，届时你的儿女也好，丈夫也罢，连上这罗刹宝地都难逃灰飞烟灭。一颗身不由己的棋子来了又有何惧？我说老牛与孩儿，我那芭蕉扇也不是吃素。他前脚得知身世，天命人后脚就到，两事同时发生，师姐不觉得诡异吗？身世？什么身世？你们在说谁？我听闻剩余几个遗物都已落入天命人之手。师姐，事已至此你还不明白吗？是谁让他回来的？那些东西当真是修炼至宝？只怕我们一个个自作聪明，到头来反倒成了助他还魂的祭品。我不在意别人死活，我从来都只在意你一个人。不如我们两个一起走吧，当年在上面我如何待你，今后也会如何待你。师弟，
到了这种时候，竟只有你还挂念着我。我一下没了主意，来，坐上来，与我细说。母亲，不可信他，这厮面露奸相，定有轻薄之意。淫贼，我是白瞎了请你救人，你竟趁人之危，你敢？长辈们说话，轮不到一个庶女弄舌。我与你母亲相识的时候，你那父王大约还套着牛梭子，不知在哪里犁地呢。淫贼下贱，母亲别信他。一边清静清静。这才好些。师姐，下界之后小仙还从没离你这么近过。师弟，这些年其实我也很怀念宫里的日子。这是猴王猪蹄还能是什么？再不行行你要扑上来啃一口了。杀我也，岂杀我也。好个阿杂东西，竟敢化作师姐模样照我。哎，老朋友，见什么外呢？咱俩携手剿灭狐狸洞的日子，我老猪也想念他紧呐。狡猾东西，亏我一片诚心，竟着了你这恶心手段。扯什么蛋，这一路的阴兵鬼将，以为老猪看不出是谁的杰作？哟，神之，你也到了。正好正好，与叔叔一起会会这坏了钢城的烂银剑火。孽畜，这么多年了还侥幸难移，我这斗帅宫的无根水一旦落了地，看你还如何放肆。曾经我助你等西行，今日不放，再送一程。住手了！阴阳之道，一向一背；天地之道，一升一降。今日就拿你这毛贼喂喂我的阴阳鱼。这渣子真不知礼数，弄这么条小鱼儿还不够请咱吃饭的。善罢甘休的，你眼里这地府天翻不过是人家案板上一碗冷饭。这次溜了，老朱我才刚打了个盹儿，少少端同这等猖狂，以前也是个清白出身，说起来都是大师兄造的孽，命不好就罢了，又爱上了不该爱的人。你从这边上去看看有无通路，
我再去四处找寻找寻，老娘虽然跑了，难说宝贝还在山内。好哥哥，快来快来，我在这里，扇子我找着了，你看，母亲大帝是左右为难才逆了行踪，却把扇子留了下来，只是这大铁球滚来滚去不见消停，幸好侯哥哥及时赶到，你且助我引开他，我好举扇灭火。小狐狸，这当真是八角扇？放心放心，母亲曾教过我使用口诀，一扇下去便知真假。那老牛哼哼的十分虚怯，估着只剩半口气了，老猪姑且信你一次，尽点力气挡住那铁球，你趁机使出扇子。借皮糙肉厚，死不掉的。侯哥哥，先随我一起去救父亲要紧。父亲，父亲，天命人我带来了。趁着哥哥不在，父亲可把那东西交还于他。此物一旦物归原主，哥哥自然死心，火焰山的劫数也便解了。好个泼猢狲！咱们作死都死不干净啊，可惜来的不是时候。父亲糊涂了吗？小女把天命人带来救你了。是糊涂了，可眼没糊涂，你不是我女儿。父亲此话从何说起？平平吃尽千辛万苦，寻了人灭了火，不就是为了回到父亲这里？早知把眼也戳瞎好了，免得见你作怪。莫急啊，老畜生，一会儿就碎了。枉我卖弄这般手段，没意思，真没意思，不如都杀了利索。我打扮做那小妖精，自问一般无二，你是怎么看穿的？他不像你，面上敬我，心里一点儿不惧。原来如此，少不得要再把那小贱人抓回来，好好耍子一番。不过眼下先把你们两个好兄弟烧成灰葬在一起，闲情雅致时候多的是。
子，走到哪里，哪里就家破人亡。小儿虽一时落败，但精气未散，只怕不过半晌还能站起来。说怎么扇了没扇一滴雨，原来一直是你这憨儿在捉弄我。牛哥，老朱来迟一步，对不住。臭小子，叔叔今日就带你父母执行家法。这厮甚不通便，只想着报仇，家都不要了。把师兄的东西吐出来。奴家来迟，大王受苦了，他们没一个肯来。夫人罢了。两位上仙万望垂死，
饶我儿一命。这孩子是西方夜叉部仅剩的一缕血脉，身世之悲惨离奇，世间罕有。他现在已无还手之力，若能放他一条生路，我罗刹女与大力王情愿潜心隐性，做官修行，连同一对儿女，永驻火焰山。我夫妻两人甘心待他受罚，如果上仙不弃这把宝扇，也一并送上。有清楚有火，火出无精，知仇不报，何来修行？他们想看的，正是如今我们跪着的模样。熊皮，以戴罪立功，赐饮一顿。雕鼠，你替天行道，耳朵拿去。黄梅，你重振旗鼓，鼻子收好。白眼，你忍辱负重，舌头留下。牛魔，你大义灭亲最是不易，他的身子留给你到家了，这一辈子就没选对过一次。什么时候交换？只是寂寞。什么时候牛哥？你省些力气，
要杀上天去擒那玉帝老儿。此子看着像是天兵头领，牛哥，你把我殿后，我去会他一会。我知你不情愿，可我又何尝不是勉强？那孩子是他们逼我吃了子母河的水，借腹而生。若无那只猴子，我们本可当这一切从未发生。你我从此两地分居，各自清静。老匹夫，你早知我身世，为何还愿做他们的狗？一笑而过，孩儿本不想与你恩断义绝，你若还念一丝骨肉情分，就该把那东西交付于我，放我回去给同宗报仇。大王，这把扇子送与那狐孙，叫他退兵去吧。无敌我教训了，女儿我送人了，今日你婆娘那柄扇子我也要定了。任师父修正过，只要这条路是留给我们走的，长兄还不明白吗？猴哥，那老牛的小娘子也被我一耙处死了。拨开一看，原来是个玉面狸精。见过欺我，宁愿沉默。我可以做，别笑我，笑我。夜叉毕竟是八部战力之首，
纵然铁打的筋骨死个百十回也合情理，可那小鱼儿小车子为何也打得这般狼狈？风风火火，云里雾里，你所见即是你所愿。若不是心神不安，怎会被自作聪明的孩儿所骗？急之亦不暇，缓之或自明。下次没了悟能，你还能悟空吗？